丁尼本师释迦牟尼佛，丁尼文殊智慧勇士，丁尼传承大恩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悲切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所最缘，皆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是经论是塑造的阿毗达摩俱舍论。阿毗达摩俱舍论当中呢，就是现在就可以说，这个阿毗达摩俱舍论呢，就是中的来分的话呢，就是造论、智分和塑造论体。塑造论体呢，有分为这个八品吧，就是其中第一个分别戒品里面呢，就是现在已经这个宣讲这个戒指分类啊，就是讲这个戒指分类啊，其中呢就现在我们这个昨天前面已经分了，就是十八戒当中哪些是那个有义的，哪些是相应的，就这个问题已经讲了。那么就是今天讲的就是应该是哪些是那个就是修缩短，就是哪些是非缩短，就是从这方面来，十八戒当中就是哪些是那个修短和间短，哪些是这个不是这个间断修断的，就是有哪些方面，就是这样分的。这个颂词当中这样说的，就是宾怒呢，间断等分，间断等分类，食色无食修所断，最后三界聚三种。就这里面呢，就是讲了这个哪些是这个所断呢？他这里说这个四种色法，就四种这个色界，就是前面讲的这个无根和无尽。然后呢，就是还有这个五种事吧，就是五种事呢，实际上就是中共有十五个，就是这十五个呢，就是全部是这个修断啊，就是什么叫做修断呢？这个小乘也是大家都知道，就是我们这个见道和修道，修道当中该断的那些这个烦恼或者是那些烦呢，就是称之为这个修断。然后当得到那个见道的时候，就是需要断除的这种法呢，就是称为是这个见断。那么这里呢，说这个食色和无食吧，就是食色和无食呢，实际上是这个修所断啊，就是修所断。然后最后三界，就是最后三界呢，我们知道就是前面讲的这个仪式和还有这个法和这个一根吧，就是这三界，就是最后的三界。那么这最后的三界呢，就是它居住这个三种，什么居住三种呢？也具有这个间断，也具有修断，还有呢就是具有什么呢？就是非间断非缩断，就是不是缩断，就是有些这个无漏部分的话呢，就是它不是这个缩断，就是分这个居住这三种。这样的话十八界呢，就是就是前面就是十五个呢，就是全部是修断，就是后面那个三个呢，就是完全是这个居住这个三种啊，就是居住三种，也有一些这个单独这个间断的啊，就这个呢，就是下面我们讲那个水面品的时候呢，就是也有这个光速，还有呢，就是在这个第二品吧，就是第二品里面呢，就是宣讲这个根的时候呢，也有一些这个宣说，就属于我们在这里不提了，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呢，颂词里面是这样说的：非烦恼心，非间断，乃是非六非为圣啊。就是这个颂词呢，就是肯定比较难懂的。所谓的这个句式论呢，我像那个，尤其是我们当中以前没有这个文思修，虽然这个一些简单的这个中观呢、前行呢，就是也一些问过法，但是具体的真实这个句式论和音名方面没有这个文思修的人的话，那就是可能从头到尾就是全部是一种这个未知数吧，就是他的心目当中不一定有什么就是非间断非缩断。这样的话呢，尤其是以前没有这个文思修行的这个基础的人，就是除非一些这个非常聪明的人以外呢，就是可能这个是比较这个困难的。但是我想有些这个初学者来讲，是这个句式论呢，就是可能对他们来说是确实有点难懂，但也没有办法，就是我也不可能是化成这个好几个人呢，就是因此呢，就是按理来说是有些初学者的话呢，就是对他基本的有些道理，就是先宗密宗的一些最基本的有些基础呢，应该就是开始所以第一就是刚开始的时候都开始这个学句式论的话呢，他们都可能就是不太懂但是呢
也可能没办法，就是暂时呢，就是让他们就是只有这个闭着眼睛学吧，就是初学者吧，就是初学者是这样的。他这里就是有一个问题，就是他这里这个有一个问答题，就是他这里呢就是有一些比如说这个字母部的校正那个十八部里面有一个叫做这个字母部，字母部的有些校正中呢，就是认为他们说是这个所谓的这个梵夫呢，就是也应该是这个间断，还有呢就是恶趣众生的这个僧和喻的也，就是也应该是这个间断，就是他们有这种说法。但是下面呢就是有部宗就是破他们的观点，就是在宋词里面破他们的观点，说是你们这种说法是不合理的。为什么不合理呢？因为这个梵夫呢就是并非是烦恼心，就是他说这个非烦恼心，所以呢就是你们说这个梵夫是间断的，就是因为梵夫呢这个他是不相应心里面就是一个法，就是下面这个德顺啊这个梵夫啊这些是也不是心法，也不是是无情法，就是他们认为是这是一种不相应法，这个梵夫是一种实有的东西，他这样认为的。但是呢跟他回答的时候呢，就是说是因为这个梵夫呢就是并不是是那个什么，就是并不是他是那个间断，就是为什么不是间断呢？就是他并不是这个烦恼性的，如果是间断的话呢，就是全部一定是烦恼性的，所以呢就是第一个原因就是非烦恼心的缘故，就是非间断，就是这是一个原因。还有呢就是恶趣的这个僧和喻呢，应该是这个俗语在色法里面，就是为什么俗语色法呢？因为他们认为是恶趣的僧喻一吧，就是恶趣的僧和喻呢就是身体也是这个包括在这个色蕴当中，然后那个语言吧，就是语言呢就是包括在这个声音，就是声音的话呢就是它也属于在一种色蕴里面。这样的话呢，你们的这个恶趣的声和韵呢，就是并不是是什么那个间断，就是为什么不是间断呢？因为它是这个来色法的缘故，就是来色法。然后这个废六呢，就是不是这个第六意识，就是如果是它是那个间断的话呢，就是必须是那个第六意识的这个对境，第六意识吧，就是为什么第六意识呢？因为这个对四谛呢，就是必须要颠倒执着啊，就是没有这个对四谛颠倒执着的话呢，它并不是是非这个并不是是那个间断，就是还有呢，就是非为圣，就是它并不是是依靠这个第六意识而这个产生的，就是如果是这个是间断的话呢，就是那么应该是这个依靠这个第六意识，然后呢就是对这个四谛呢就是有颠倒的执着以后才产生的。但是这两个条件的不具足的缘故，因此恶趣的众生的僧喻呢就是并不是是间断。然后那个凡夫的这个凡夫，就是所谓你们所承认的实有的这种凡夫呢，也并不是这个间断，因为它并不是烦恼心过，就是它那个宋词里面的意思呢应该是这样这个解释。这个呢就是可能没有什么这个别的一些宗派方面的这个辩论吧，就是我们下面就是看那个他的讲义。他这里下面是讲义里面是这样种讲的，就是十八戒中哪些是那个修短，哪些是间短，哪些是既不是间短也不是修短，就是他从这个提三个问题吧，就是十八戒当中，因为十八个戒里面哪些是这个修的时候短的，哪些是借这个什么这个修道的时候断掉的，哪些是到见到的时候断掉的，哪些呢就是也不是修断也不是见就是什么那个修断的。下面就回答严劫等是谁是舍就是舍劫呢，就是唯一是修断，就是这个为什么是他们是修断呢？因为他们是一方面是有漏法，就是故为这个缩短，就是因为如果是无漏法的话呢，就是他不是这个属于缩短，就是第一个缩短的原因呢，就是他是这个有漏法，由于与真谛不起颠倒执着，与之也无有关系，因而不是间断。就如果是间断的话呢，就是间断是我们下面那个孙冕品的开始呢，就是就讲得到等等什么得到等得到皮等等等也，就是他那个第四谛，第四谛呢，就是由那个颠倒执着呢，就是首先是苦谛呢，就是有四个那个就是颠倒执着，然后这个灭谛和那个寂谛呢，就是有七个，就是最后那个道谛的话呢，就是有这个八个，就是所以下面呢，刚讲那个孙冕品吧，就是这个时候呢，就是专门要讲这个第四谛的这个颠倒执着。但是如果是间倒的话，间断的话呢，就是必须要对这个四谛呢，就是有颠倒的执着。但是因为前面的这个这个四众这个色界吧，就是四众色界的话呢，就是他对这个四谛呢，就是没有这个颠倒的这个去执着，因此呢，就是他并不是死那个去颠倒执着，和这个间倒呢，就是没有什么关系，因此呢，就是他不是这个间断，是一种缩断，就是不是间断的话，那这个肯定是修断了，就是除了修断以外，就是再没有什么可断的了。
修短。由此可知，严氏等巫师也是修短，就是。那么通过这种推理呢，可以知道，就是严氏等这个五种师呢，也不是那个，因为他不是这个简短，就是。凡是有路法的缘故呢，就是缩短，就是这样的原因，就是我们可以推出，就是这个严氏等这个六师巫师吧，就是六师巫师吧，巫师的话呢，就是也应该是那个缩短，就是也是这个缩短，也是这个修短，就是啊、这个第一个问题呢，就是这样讲呢。然后最后的一法一十三节就是是这个间短由秀短，就是非这个缩短三者都具有，就是是这个间短也是有的。为什么是间短呢？因为它是有路法，而且呢就是依靠这个意识和依靠这些法界的话呢，实际上是对四谛有颠倒的执着，就是因此应该是它是这个间短。然后还有呢，就是这个意识这些一部分的话呢，就是它对不颠倒，就是也是有种缩短的部分，就是因此应该是这个秀短的。还有一部分就是包括它的这个无路部分吧，就是无路部分的话呢，就是它不是那个缩短的，就是因此呢，就是它是具足这三种的。下文中所说的简语一等十八岁民，就是八十八岁民，还有与比他这个相应的这些法，比等之相法，然后呢就是随行之相法得损，这些呢就是全部是属于是间断的。这个大家都知道，我们下面就是讲那个随面篇的时候呢，就是这个有关就是八十八种这个随面，就是烦恼，就是它这个随面的话呢，就是现在就是不是很明显的，但实际上呢就是它可以这个增长烦恼的，这种叫做这个随面烦恼。那么这样的这个随面烦恼和与这个随面烦恼这个相应的，就是八十八种这个随面烦恼，就是相应的也有一些，在它的群体当中是与它相应，同时可以产生的也有很多的这种随面烦恼这个相同的这些法。然后就是包括它的法相，就是它的法相的话呢，他们也认为是这个法相是单独存在的，就是这是有不同的一种观点。还有呢，就是这个随行之法相与它这个随行这一些法相，还有呢就是得损吧，就是得损我们下面还在那个讲，就是意思呢就未来的得损呢，就是凡是这个他们这个又不总承认是有一种是有的东西，就是叫做是得损，就是那么这些呢就是全部是属于是间断，其余的一切有路法是秀短呢，所有无路法呢就是既不是间断也不是秀短呢。对此啊，就是这个问题呢，就是前面就是我们这个哪些是间断秀短，或者是哪些呢就是不是间断不是秀短的，就这个问题已经回答完了。然后下面是另一个问题，就是开始对此子母部的有些论是说，一生凡夫与恶趣神与智也是间断呢，因为若升起呢见到在灭尽之国，佛经当中也这样讲的，他们说这个佛经当中是与牛国灭尽恶趣之生出，就是在佛经当中也有一校正，就是因此呢凡夫和所谓的这个凡夫，它不是我们凡夫的身体啊语言呢，不是，他们认为是所谓的这个凡夫呢获得生者过为的时候呢，就是这个必须要抛弃的，所以有一种这个诚实的法叫做是凡夫，就是不是我们人的身体啊人的心啊，就是不是这方面，就是这样的，就是他们认为是有一种凡夫的这个实有的东西，就是这个凡夫和还有那个恶趣的这种身体和语言呢，就是应该是属于是那个间断，就是为什么呢，获得这个与牛国获得见到的时候呢，就是必须要舍弃的缘故，佛经当中也有这个校正，就是他们是这样讲的。但是除了这个子母部以外的其他的这个有不同的观点呢，就是尤其是那个肯森米尔的那个就是教派为主的，就是这些教典呢，就是对波茨就是上面的这个观点，就是波茨上述观点，凡夫不是简短呢，因为他不是烦恼型呢，假使凡夫是烦恼型呢，再有愚及凡夫依靠世间道原理谈于这个就成了非凡夫的过失，就是他说是你们所谓的这种这个凡夫是简短的说法是不合理的，就是不成立的。为什么不成立呢？如果说凡夫是一种这个简短的话呢，那必须是他是这个烦恼性，就是因为简短的这个本性呢，就是必须是这个烦恼性，不是烦恼性的话呢，它不是这个间断呢，就是如果这个那你必须要这个承认是这个凡夫的本性呢，就是是烦恼性。如果你这样承认的话呢，那么这个愚界的这种凡夫呢，依靠世间道远离了自己的这种这个贪欲而成就的这种这个非凡夫的过失，但实际上呢，你不能这样承认的。实际上，这个依靠世间道断除了这个贪欲，但实际上呢，他还是凡夫，就是所以呢，你不能这样承认的。实际上，正如下文中所说的那样啊，依靠前引才能这个摄气凡夫啊，只是远离贪欲呢，并不能这个摄气，就是依靠我们这个下文当中也是这样的，就是前引吧，就是前引是指的是真是那个你获得孙子的过位的时候呢，这个时候你的这个
反复的问题呢，就是会圆你的。但是你仅仅是愚界的这种这个贪欲离开的话呢，就是不会涉及反复的。但愚界的贪欲的这种离开的这种现象呢，就实际上是反复人当中也是有的。所以你如果承认是反复是这个烦恼心的话呢，就必须要就是承认有这样的过失。所以这个问题呢，就是已经这个解决完了，就是因此呢，就是反复不是烦恼心。就是如果反复不是烦恼心的话呢，那么就是反复呢，就是不是这个间断呢，就是间断的话必须是烦恼心的缘故，就这个意思。由于断了三根呢，就不是这个犯佛，因而呢，就是犯佛也不善法，就是犯佛意识不善法，因为这个断了这个三根呢，就是就这个不是这个犯佛，因而呢，就是犯佛是不是这个善法？他这里如果是这个犯佛呢，就是这个善法，那么这个断了三根的这种善法就是不存在的话呢，那么应该是这个不是犯佛呢，就是这个呢，就是也。对方呢，就是肯定是不敢这个承认的，因此呢，就是所谓的犯佛呢，应该是他是这个无福无极法，就是这是无福无极法，也可以说是有不宗呢，就是他们承认为这个一种事有啊，它是一种这个无极法，就是它不是这个善，也不是恶的一种这个事法啊，就这叫做是这个无福无极法。同样转身而去的身意也不是间断，因为他们是色界并与真谛不起颠倒执着，他真的是如果是。这个恶趣的身和欲呢，就是称为是间断的，这个间断的话呢，那么一定是对这个真谛呢，就是起这个就是颠倒的执着。但是呢就是恶趣的这种这个身欲呢，就是并不是起那个就是颠倒执着的淫啊，就是起这个颠倒执着，也不是避着遂心与得损，就是也不是这个遂他的这个心和这个得损呢，就是也不属于。所以呢，就是专生恶趣之淫不散矣。专生恶趣的因呢，就是实际上是不散矣。但是这个恶趣的这种身和欲呢，你不能认为是它是那个是什么呢？就是不能认为就是它呢就是那个间断啊。就是如果是间断的话呢，就是也有过失的。为什么呢？因为前面所讲的就是第六意识，这个跟那个前面的颂词呢，就是解释的时候稍微有一点点差别。但是呢，满分仁波切的那个解释里面呢，就是讲的比较这个清楚的。也不是必知随心与得损，所以呢。就是专生恶趣之淫，不散也，不是第六意识的五根舍，既不是烦恼心，也不是这个间断。为什么这样讲呢？就是因为依靠这个第六意识而这个参生的话呢，就是当然是这个间断，但是它不是那个依靠第六意识而这个参生的。如果你没有第六意识而参生的话呢，那么就是不可能是对这个四谛有颠倒的执着啊。就这个原因呢，就是大家都比较这个清楚，不是与真谛颠倒执着而其从属之故。就这个呢，就是对这个字幕部的有关这个辩论呢，就是已经这个讲了。然后是讲这个，那么十八戒当中是哪些是那个见解，哪些是废见啊？就是他十八戒当中就是要分类这样。所以吧，我们这个句式论里面的第一品的就是戒的分类呢，就是很多那个学句式的人就是觉得是比较，当然你字面上。看的时候呢就比较好动，就是这个是没有什么很大的困难，就是当然你一点也没有看的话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句式论也不一定就是好动的。现在一般各路派的话呢，就是他们对这个五部大论的这个研究吧，就是以前我们那个学院里面的有一个吉卜，他在那个印度遮蓬寺那个文寺的时候呢，就是他说哪天那个就是专门这个仙光传论呢，就是看到这个七年，然后那个中观呢就是看到这个三年，就是现在呢就是学那个居士，就是居士也是看三年，就是然后那个再学什么那个再学什么就是戒律啊，就是戒律就是看三年，就这样的话呢就是就是还有这个英明吧，就是英明看三年，就是他这个现在那个色了还是遮蓬吧，就遮蓬派遮蓬的话呢，就是这个五部大论里面就是仙光传论是这个看的时间比较长，就是要这个看七年，然后其他的呢就是三年，就是是这样的。现在呢他就看那个在居士当中，就是已经可能过了这个一年吧，就是那天当时我在想，就是我们这里的有些人呢，就是看得特别这个简单，好像那个就别说是这个七年，就是七个月的话呢，就是觉得是比较蛮长的。但是呢真正这个你对这个佛教的有些道理要这个文思的话呢，通过背诵啊，通过这个分析啊，通过思维啊，听闻啊，辅导啊，当各种各样的方法才能在你的相续当中能升起真正的这个智慧。不然呢这些方面呢，就是这个有些深者的语言，就是深者的语言
面不像跟凡夫人的这个语言，因此呢，你在你的相续当中是真正把它这个穿习起来的话呢，恐怕就是以这个简单的一些行为呢，就是不可能在自己的相续当中是真正那个体现出来所以希望呢还是那个居士论，这个你没有这个花时间，也没有这个下功夫，就是仅仅是依靠一种这个表面上的文思的话呢，就是在自己的相续当中升起居士论的智慧呢，我绝对是恐怕有点这个困难的。就是一般那个格鲁派的话呢，就是最起码也是这个一年这个三年以上，这个要研究这个居士论，就是是这样的然后我们那个现在这个学院的这个辅学员的这个班里面呢，也是这样的，就是最起码也是这个居士论呢，就是一年当中就是专门要这个研究但我们现在呢，就是因为有各种各样的这个原因吧，就是暂时是一年当中也是向那个居士和戒律呢，就是大概就是给大家这个介绍一遍，就是一方面呢也困难比较大，就是现在一方面这个什么这个翻译法班啊，就是再加上这个同时大家给大家讲的话呢我也有时候是这个精力有限的，但不管怎么样呢，就是希望大家还是第一品当中的前面所讲的这个分类呢，就是比较这个困难的，就是这是一般来说这个字面上解释的话，我觉得大家都应该可以，但是呢你如果那个通过这个考试通过这个考试啊，或者是通过辩论呢，这样的话呢，就是整个十八节呢，就是做这样的分析，就是恐怕没有这个下功夫，或者是这个不是很聪明的人来讲，是这个是有点困难的所以下面呢，就是我们这个分那个间接和非间接，就是也就是说十八节呢，哪些是这个间接，哪些是这个非间，就是从这方面的分析这个呢就是言语法界一部分呢，即使正见有八种，就是那么十八界当中呢，就是言和还有呢就是法界的这个一部分就是法界的这个一部分，那么这些还有那个正见呢，就是中共有这个八种，就是这些呢就是属于是这个间接，然后这个无实相应所损毁，那无极度果非正见，就是还有这个无实和无实相应所损的这些智慧呢，它是这个无极度，就是无有这个分别，无分别的缘故呢，就是它是非间接是这样这个分的。下面这个宋词解释里面这样讲，十八界当中哪些是正见，哪些是非见呢？言语法界的一部分，就是言和那个还有这个法界的一部分心所吧，就是心所是见解，因为言跟见这个色法，法界的一部分心所决定人之对境就是何为法界一部分呢就他这里讲的这个聚集什么这个汇聚间和还有汇聚间以外的这个边什么那个边之间啊谢间呢，就是中共是有无间吧，就是这个无间呢，就是下面我们讲那个心所的时候呢也要讲，还有呢就是讲那个水面品的时候呢，就是也要这个讲这个无中间就是无中间，然后无中间上面加上时间真见，就是因果的这个时间真见，我们这个承认前世后世啊等等，就是这个时间真见，然后有些间和无学间，就是中共有八种，就是那么这八种间呢，就是实际上是应该是这个属于是法界的一部分，就是它实际上是这个间它这里呢大家都知道，就是言呢就是可以这个见这个外法然后呢就是言以外的这个刚才法界的部分的这个心所方面的一些见吧，就是心所方面的这些见呢也是这个间接的，其中无间举烦恼心呢，时间真间是这个犹如散发，然后有些间和无些间呢，就是分别是这个具有种子之无如与无种子之这个无如法吧，就是有些间呢就是具种子之无如法，然后那个无学间的话呢就是无种子之无如法，就是这个是这样分析的。那么根识间是正见吗，就是那这个我们这个无根识吧，就是刚才那个言识那个正见，然后这个无根识呢就是是不是正见呢，就是他这里讲这个言识等无根识相应产生的智慧不是世间正见，因为所谓的见是指的是那个妒忌分别，而无根识呢就是无有这种这个妒忌分别，因此呢就是这个无根识呢就是不是真见他真的说是这个无根识是不是真见的，然后前面的这个言呢就是这个见，在这个问题上呢就是以前这个藏地的有一些论师呢就是他这样这个认为的他说是如果是这样的话呢，那么这个因为这个什么是这个见呢，就是见是这个有分别和无分别的案例的嘛，有分别和无分别的案例的话呢，那么
么这个刚才烟为什么是见呢？烟就是不应该是这个见，因为烟是没有分别的缘故，就是烟根呢怎么会是有分别呢？就是然后有这样的这种这个说法但是后来那个萨迦班的郭仁巴吧，就是萨迦班的郭仁巴呢，就是他说是这些人呢，就是根本没有这个，这些藏人的话呢根本没有分析那个他们这个优势宗的这个观点，就是他的这个见呢，就是应该是这个分两种，就是一个是那个有情见和这个信实见，无情见和信实见，这个无情见的话呢，就是指的是那个眼根，就是眼根呢，就是可以去外境，就是见那个色法，就是这个也叫做是这个见。然后那个，那么这种情况下呢，就是一定是不一定是有这个。就是嫉妒分别，就是不一定有这个分别一念。然后那个就是如果是信实见吧，就是信实见的话呢，就是必须要有这个分别，就是有分别，就是才是真正的这个见解。那么这里的这个分别的话呢，一般来说我们这个因明里面的分别和有点点这个差别，就是分别里因明里面的这个无根识的话呢，就不会有这个分别的。但是它这里呢，就是能辨别外境的话呢，就是它可以称为是这个见解。它这里这个言识等无根识呢，就是相应的产生智慧。智慧是智慧就是这种智慧呢，就是不是持见真见，因为呢就是它这个无有分别，对，就是它这里呢就是无有分别的原因是这样讲的，就是这个刚才我看这样的话十八界全部可能没有分，就是它这里这个眼和法界的一部分呢，就是是这个见解，然后这个无众识呢，就是应该相应的这个产生智慧，就是它是这个无嫉妒的缘故呢，就是不是这个真见，就是在这个问题上呢，就刚才也讲了，就是有时宗呢，就是它有两种这个见，就是一种呢就是是这个无尽法的这个见，一种呢就是这个心识的这种见，心识的见的话呢必须要有这个分别才算是真正的这个见，没有分别的话呢就是这么回事，属于是这个见呢就是不能这个属于是见呢。然后那个无尽法的话呢那么就是它是称了这个有尽就可以了就称为这个有尽就可以了，不一定是真正有这个分别，不然的话呢你这个眼根呢就是怎么回事有分别呢，就是不会有分别的。因此这个问题呢就是有不同的这个观点，就是大家应该这个记住。这个趋势论呢就是讲到这里。Om Mara Bazanati